因应小犬台风10月3号已经发布海上陆续警报，所以海东地图抽水站的新建工程伫开工进前所施作的地方池，地当先将本来了的排水入这个流沿，来减轻可能强降雨的灾情。水利局长表示，为了避免安南区淹水，伫市长的指示，一定会提早启用强制分洪来发挥功能。市长委托3号伫这在地议员陪同，嘛前来关心工程进度。这个地方是本来在天马电台的这个区域，由国产署拨交土地给台南市来兴建这个抽水站。那这个抽水的这个前面的滞洪池可以，这个滞洪1万吨。那这个我们的这个抽水的量呢，每秒钟是8 CMS， 就是每秒钟可以抽8公吨的水，那抽水量非常大。那保护的面积有85公顷，那大概是2万人，将近安南区1/10的人口。因此呢，我想说这个地方如果能够设置好，对于安南区的这个防洪功能又往上迈进一步。该工程伫中央前瞻经费补助，总共开1亿9千万，总地洪量7.4万吨，将提供安南区沿东、沿中甲溪心等3里有85公顷的保护面积，希望大大减轻地方积水淹水的困扰。台湾新闻阮子采访报道。